当前，新冠肺炎疫情在全球蔓延，意大利是目前受疫情影响最严重的国家之一。北京时间4月9号，米兰华侨华人工商会秘书长朱金亮在接受中新网视频连线时介绍，3月中下旬，意大利米兰侨界联合米兰华住中心开办了网上方舱医院，为在意侨胞提供线上医疗服务。通过这个小程序，我们在短短的20几个小时就收到了400多位侨胞的求助信息，当然我们自然也很快地掌握了大概的情况，同时我们又组建了一个求助病人的一个微信群，把这些求助的侨胞根据我们网上方舱提供的信息把他们都请到这个群里，这样我们就解决了专家和病人面对面问诊的难题。谈及建网上医院的初衷，朱金亮坦言，一切要从3月中旬第二批中国援助意大利抗疫医疗专家组抵达米兰开始说起。当专家组到来之后，我们紧急召开了个会议，专家组要求我们协助提供目前侨胞感染的情况。由于北部领区居住着将近20万的侨胞，面积比较广，我们一时难以统计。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和华住中心周建煌主任以及中意商联的几个年轻伙伴，还有中米兰这个青年会的年轻的伙伴，又组建了一个临时应急小组，策划了通过小程序临时我们上线了一个意大利华侨华人线上方舱医院。网上方舱医院由米兰侨界联合筹建，中国援疫抗疫专家组提供医疗服务。截至目前，平台累计注册咨询的侨胞和留学生已超过1000人。医学专家通过视频连线为侨胞问诊，并开出对症药方。朱金亮介绍，小程序上线的第一天，专家组就忙到了凌晨3点，开出了数百份药剂。疫情之下的意大利，快递公司纷纷停业，侨胞居家隔离，不敢出门。这么多的药包，要怎么送到侨胞手上呢？一时呢，我们也很难找到这个合适的解决办法。后来几个侨团的负责人，他们就自告奋勇，愿意担起来就人肉送药。特别是我们工商会那个名誉会长李秀彤，他说了一句，说米兰的市区所有的病人的药我来送。这样的话说后呢，大家呢就热血沸腾了，真是急侨胞所急了。很快我们几位同事呢都担起了这个人肉送药的一个任务。感动的是，经常他们需要饿着肚子，因为白天餐馆所有的都关门了，奔波在这个重灾区，有时候开到那个重灾一个来回都要几个小时。当我们给侨胞送完药啊，他们第二天我就听到侨胞发了这个信息，说哎，昨天晚上我喝了好多了，那我们心里也就很安慰了。当被问及在意商会如何帮助华商渡过难关时，朱金亮表示，目前意大利疫情形势仍较严峻，华商面临巨大压力，在意侨团商会呼吁华商互帮互助，抱团取暖，同时商会还将与当地政府保持沟通，为华商争取更多惠侨政策。当前我认为华商企业最重要的还是要保证我们所有企业员工的生命安全以及这个员工的身体健康。当然我们商会肯定也会建立一些华商之间的互帮互助的一些微信的群，把一些好的信息我们会分享，互相会支持，互相会打气，互相会抱团。米兰也有很多侨团跟商会，大家都可以把这些困难发到群里，商会呢尽可能的也是提供一些支持跟帮助，也跟当地政府呢，我们肯定会有一个非常好的沟通。那么说到一些减税跟补助这些政策呢，意大利目前政府呢现在已经开始在做了，我相信这个将来啊，华商的企业跟意大利的本土企业应该是一视同仁的。